老爷，已经查过了，晚上只有王妈进出。王妈，去，马上给我把她带来。老爷，老爷，我冤枉呀！老爷，我出门是因为我那个不争气的儿子又给我闯祸了，你可不能怀疑我，我对你可是忠心耿耿的呀！行了，废话少说，把他给我绑起来，送警察局去。警察一来，只要一查指纹，什么都清楚。你说，你是愿意现在说实话呢，还是愿意去坐牢？王妈，警察一来，事情的性质就不一样了，就算不是蓄意谋杀，也是故意伤害。判你个10年20年，你怎么办？还是老实交代为什么要害静静？不不不，我没有，我怎么会害静静小姐呢？那你是要害谁？是要害爸爸吗？还是说有人指使你要陷害我？快说，爸，赶紧报警吧！好，哎，别报警，老爷。千万别报警！我说，我什么都说。说，那是静静小姐指使我干的，她让我把毒药下到静静小姐的水杯里，但我不知道怎么静静小姐就把那杯水给喝了。那杯水不能要人命，但是能让人毁容的。别管你了。让他立刻给我滚回来！混账东西，你看你教的好女儿。爸爸，人都是会犯错的，妹妹还小，她以后肯定会懂事的。你还替她说话？这个蠢女儿，干个事这么不利索。对不起啊，老公，是我没有把孩子教好。等她回来，我一定好好教育她啊。林夏，那个姨妈对不起你，是我冤枉你了，你可千万不要跟妹妹一般见识啊。喂，欧阳先生，欧阳小姐已经醒了，没什么大事了。不过她不愿意住院，吵着要回去。让她立刻给我滚回来！爸，我要举报一件事情。你想说什么？爸，是林夏给我下的毒。像她这么恶毒的女人，你一定要赶出去。混账东西！还在这诬陷你姐姐，把王妈给我带进来，看她有什么说的。混账东西！我本来以为你会主动承认错误，你不思悔改，还在这诬陷你姐姐。我们养了你这个又蠢又坏的女人，来人，把王妈给我带进来，看她有什么说的。哼！你出卖我！别说了，你少说两句。静夏。事情已经这样了，我看既然你也没受什么伤，就不要跟你妹妹计较了，好吧？哎，对了，你跟顾少爷是怎么认识的？你最近有没有跟他联系啊？我俩不认识，就是在回来的路上他受伤了，我给他上的药。哦，是这样啊！哎呀呀，你看看，不愧是我的女儿，不错，真不错。你以后啊，要跟顾少爷多来往，多来往啊！你这个蠢货，我跟你说了多少遍了，在没有摸清林夏的情况之前，千万不要轻举妄动。你怎么就不听了你啊？妈，我也没想到会变成现在这个样子。哦，妈，我知道了，一定是他识破了王妈，然后给我下毒。那又怎么样啊？你爸爸现在就是想通过他呢，巴结上那个顾景熙。他现在说什么，你爸爸都信。这个林夏比我们想象中的更复杂，更难以琢磨。我一定要尽快的摸清他的底细。但是啊，在我摸清他底细之前，你一定要跟他好好相处。你也知道，你爸爸就喜欢听话的人，这样你爸爸才会开心的，知道吗？嗯。还有啊，下周颁奖晚会，你一定要出尽风头。好了，妈，到时候一定让所有人都大开眼界。你怎么在这儿？你为什么刚才不认识？哟，顾少爷，你也来了？你是？我是欧阳康啊！你忘了前几天你还参加我女儿生日会了？哦，我记性不太好。好。
你怎么在这儿？因为你们公司不认识我，你在故意躲着我。我那天啊，就是开玩笑的。来公司找我，没有人敢拦你。你都说了你记性不好，万一我……那是对别人，还是说你在故意躲着我？我躲你干什么呀？我哪有那么多闲工夫啊？你该不会还记得那天的玩笑话吧？我说过了，这件事情我要考虑考虑。不用。喂，爸，好，我马上过去。我先走了，你真的不用考虑。我那天啊，就是开玩笑的。哎，如果有什么需要，随时给我打电话，或者拿着这张名片来公司找我，没有人敢拦。谢了。最后，让我们邀请今天的特邀嘉宾顾景熙先生。我宣布。本次大战的冠军是欧阳靖，顾氏集团的珠宝新代言人是林夏林小姐。最后，让我们邀请今天的特邀嘉宾顾景熙先生。我宣布，本次大战的冠军是欧阳靖。我的好日子要来了。顾氏集团的珠宝新代言人是林夏林小姐。谁是林夏？不知道呀，按照往年的惯例，代言人不是冠军吗？是呀，这林夏是第几名啊？这孩子，这么大喜的事你也不提前告诉爸爸。真的好美。顾锦熙为什么要把代言人给我？不过我本来对这个什么代言人没兴趣，既然能让你们这么生气，那我可要开开心心的当好这个代言人。顾锦熙，你干嘛让我当代言人？巴结一下未来的顾太太，可以吗？你耍了什么手段，抢走了竞争的代言人？你说话呀！再不放手，我就不客气了。林夏，你耍了什么手段，抢走了竞争的代言人？你一个乡下人，有什么资格做珠宝代言人呢？什么女人？这小夏跟静静不都是我的孩子吗？他们俩谁当代言人，这有区别吗？真是，你是不是专门耍了手段勾引了顾锦熙，还抢走了珠宝代言人的身份？你说话呀！哎，瞪什么眼？放手！再不放手，我就不客气了。恭喜你，你成为我们顾氏集团的珠宝代言人。后续合作，我会让律师联系。顾少爷，谢谢你给小夏这个机会。后续呢？您让律师联系我就成了，他年纪小，不懂什么。好，哎，那个顾少爷，您看为了联系方便，能不能给我一张您的名片？以后能不能在你的书房里读书学习？爸，给个劲儿！闭嘴，少在这丢人现眼。